各位學生、同學、朋友們，大家好，我是陳冠仁。考試咧可以是一個好輕鬆，亦都可以是一個好大壓力的東西的。如果咧你覺得好大壓力的話咧，咁即係你要問自己，你呢個壓力咧係出邊俾你嘅，定係你自己俾自己？如果係自己俾自己的話咧，以你好 enjoy 呢個壓力的感受咧，咁繼續啦。如果你覺得很辛苦，你想減輕了壓力，就跟自己說減輕一點。如果是外面的人給你的話，那就不太好了。但是你也需要知道，如果你自己的能力是去不到他們要求你想去的地方，你就要盡力而為，但是對給你壓力的人都要保持有禮貌，咁可以減輕，減少好多問題。第三樣嘢，如果你係太輕鬆嘅話咧，如果你覺得好舒服啦，咁都冇問題嘅。但係通常咧，太輕鬆咧，面對考試咧，除非你係天才，係有問題嘅。所以咧，大家留意，壓力太大，壓力冇。亦都未必是最好，最重要自己沒有影響自己的健康，因為最大禍的是什麼呢？病了，因為病考得不好，或者甚至去不到考堂。注意健康，祝大家身體健康。